小蔡去了哪里啊？啊，这里。哦，哇，这个一点都看不出来。我们要洗掉看看。哦，这个厉害啊！明天回去了啊。哦，那个在这里怎么样？还习惯吧？习惯。习惯啊。回墨尔本要记得想我们啊。好。你看这修的很好啊，这个特别厉害了，你这个，加油加油！回去一路平安啊。好。好。